微纳米机器人是一种尺寸在微米级别和纳米级别的小尺寸机器人啊，它和我们平常的宏观机器人不一样，我们眼睛是看不见这些微纳米机器人的，所以只能通过显微镜来观察到它们。这些微纳米机器人呢，它们主要是被用于生物医疗领域，因为它们尺寸很小，所以可以把它们注入到人体的内部，比如说注入到血管，或者是进入到人体的自然腔道里面，来进行滴药。来进行一些治疗。我们研制的微纳米机器人目前主要是通过化学场和磁场来控制它们的运动，可以控制这些微纳米机器人到达肿瘤部位之后，它会在肿瘤这种弱酸的环境下释放它所携带的这个药物分子，进而可以杀死肿瘤。